大家好，我是爱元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须弥造斩永劫龙兽282到285一骑先生，别再冲了翼龙兽射落之日头盖骨胜负抗性有用吗？须弥半永恒统辖矩阵286到288，展开攻性防避带息，带息电子脑硬化症，须弥无相之草289到290，落草之弹神奇的孤弹作用，须弥闪兵周本291到292，落草之弹神奇的孤弹作用，须弥闪兵周本291到292，落草之弹神奇的孤弹作用。须弥闪兵周本291到292，落草之弹生灭去来。这期视频我们来收集永劫龙兽的4的成就，我们需要准备一个中间角色。来，准备好之后，我们一起打开地图，来到降诸魔山右上角界的 TP 点。我怕有的小伙伴找不到龙兽在哪，我们从 TP 点走吧。来到这之后，我们把视线转到东南方向，这有一个植物，我们来草元素激化一下。好，激化完之后，我们做这个 CA 印过来，拉网会看到一个洞头，我们从间洞头走进去就能找到永劫龙兽，已经可以看到它了。走，我们先来激活它。永劫龙兽的第一个成就是需要它在向我们冲刺的时候，我们命中它的头部使它瘫痪，就像这样，我们离远一点，它就会向我们冲过来，我们用中剑角色中击它的头部就能拿到这个成就。第二个成就是等它飞起来，我们用中剑角色中击它的两个翅膀，把它射落，我们就能拿到第二的成就。永劫龙兽的第三个成就是在它释放技的技能，头顶产生技的装圈的时候，我们再中击它的头部，把它射落，就能获得我们的第三个成就。第四的成就是永劫龙兽需要提升两次元素抗性，它需要吸收两次元素，这是第一次，这是第二次，两次都吸收完之后，我们再输出把它击败，就能拿到我们的第四的成就。好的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这期视频我们来收集半永恒统辖矩阵的三个成就，我们需要在队伍里面准备一个雷元素角色，一个草元素角色。来，准备好之后，我们一起打开地图，来到避难之丘上方这个 TP 点，到了 TP 点从门那边走过来就行。我们先过来激活这个统辖矩阵，第一的成就是需要我们用远激化、慢激化或者超激化使它从隐身状态脱离出来，我们等它隐身之后给它抓草，然后再用雷元素角色激化一下，就能拿到我们的第一的成就。然后我们对它进行输出，把它打了还剩一丝血。第二的成就和第三个成就可以一起完成。永恒统辖矩阵的第二的成就是我们见过它的超频状态，第三个成就是在它超频状态的时候把它击败，在它释放接的技能的时候，我们不要去攻击它的零件，它的零件会自动透血，等拖到零就会变成超频状态。拿到第二的成就之后，我们不要用雷元素角色攻击，其他元素都行，在它超频状态的情况下把它击败，就能拿到我们的第三的成就。好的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这期视频我们来收集无相之草的两个隐藏成就，我们需要在队伍里面准备一个火元素角色，一个草元素角色加一个雷元素角色。好的，准备好之后，来，我们打开地图，来到火力之家左下角界的 TP 点。到了 TP 点之后，我们从东南方向跳下来，然后拆翅膀，把视线装到我们的东北方向，就有一个洞丑，建议在这插一个丑带锚点，帮小草神刷突破材料的话会方便很多。我们来激活它，等到它朝我们释放界的技能变成一个球的时候，我们用火元素角色冬季一下，就能拿到我们的第一的成就，之后我们再对它进行输出，
把他打进状态，然后晃出草元素角色。先来激活这几个草星，激活完之后再用雷元素角色把它激化一下，速度要快，记得，要不然它可能会被提前进化掉。三个都激化之后，真能拿到我们的成就。好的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这期视频我们来收集 3.2 新增赏兵周本的成就，需要小伙伴们先拖一下主线剧情。我们进去之前准备一个雪嫂的角色，然后来打开地图，来到黎杜杜这个副本，退了主线之后它会自动生成的。来，我们进入这个净琉璃功法，选择哪个难度都可以。进来之后我们先穿过前面那道门，就能烫到我们的伞兵了。我们过来激活他，有一说一，伞兵是真的帅弟的机甲。喂，有，我们的第一层就是要让一阶段他的机甲瘫痪。瘫痪的前提是我们需要先吃能量块，他释放技能会在地上留下能量块。我们用这个小东西吃满能量块之后，站在对应的这个雷属性记得转盘子，然后点击电脑，我不知道点哪，手机的话点击一下这里，然后它就会瘫痪第一次。我们需要让两边的都打到它一次，它就会彻底瘫痪，就像这样，再点击一次就能拿到我们的成就。之后我们就可以正常的输出，把它打进第二状态。来到第二状态，等他释放这个技能的时候，我们先躲一下他现在这些追踪的东西，等到屏幕开始提示刹那生灭即将降临，我们换出雪嫂的角色，他会朝我们扔下一个能量球，有角色被这能量球击杀，我们就能拿到这个成就，之后正常把他击败就行了。不暂时不记录我们的全成就收集，所以我们的成就收集现在是260，等登到虚迷怪物篇，我会再把它加进我们的全成就合集里面。好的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